阿润菜的生活频道为您带来的露营用品开箱哦！今天的开箱比较不一样哦，是这一个叫做 Cargo Container 的这一个品牌，它的一个风扇哦，叫 Multi Fan。好，它的电池呢是一万毫安哦。好，好、哦，现在我有一个机会可以做这一个开箱，让我们来看看吧。 另一个品牌的产品，打开呢是这样子的一个包，里面就有一个这样子的包装袋哦。拿出来看一下吧。还附送了一个非常精美的一个 S 字形的挂钩。嗯、好，开呢是这样子的一个包装袋。谢谢对于这位叫雍健的朋友哦，有机会都看开箱。 好，打开呢，其实就是一个这样子的一个箱子哦，而型非常的美丽哦，而且这里是一个软的一个橡胶的一个款，把、啊、手，像做工是非常的精致哦。这一个拉链，拉链呢就是这样子的一个像铜制的一个。 上头的拉链，我们打开来看看吧。打、啊、开就是这样子的，哦。首先呢，就有这一个三角架，感应该是铝制的，有个三角架，这有这一个螺丝螺丝。 三个角呢都有这个卡洛的这个标志，它的脚这里呢就有一个橡胶的一个垫，软的垫。好、哦，再看一下还有什么？呢、啊？它这个就是附带的这个 USB-C 的一个充电线。再看一下里面，就是这一个风扇的主体喽。好、哦，大家看得到吗？ 就这一个 cargo 的风扇，前面是这样子、哦，下面呢就有一个这样子的一个塑料的一个垫，可,可以这样子直接放在桌子这样子用。可以看到它有一个这样子的一个把手、哦，这个把手是可以固定在不同的这个位置的，对，可以调一个角度，可以把它挂起来。 不同角度的这一种吹风，再看一下这里，这里就是连接这一个三脚架的地方，然后这里就是一个充电的一个孔，都有一个塑料的保护好，然后这里就有两个按钮，一个是风扇的墙 风的强度的按钮，肯定是定时的按钮。好，我们来看一看这个风的强度怎么样吧。<coughs> OK，这个是一号风，二号风，三号风。 风实是风是蛮蛮强的，而且它的噪音非常的低哦，再按一次就直接停止了。另一个按钮呢就是定时的，然后呢这里还有一个电量的一个指示灯，总共有四个，目前是只有两格电哦。 上这一个三角架，我们来看一下它的整体造型怎么样。好，把这个风扇安装在这个三角架上，就是这样子的一个情况哦。而且它的角度是能够调整哦。对，然后这里就有这一个把手。 整个造型大概是这样。这一个把手呢，就可以让你把像挂在这一个帐篷里面，当做一个挂扇哦，吊扇的方式。好，如果把那个三脚架拆掉，再把这个把手这样子调下来的话，就是可以直接这样子的情况，放在桌子上用哦。 所以呢，它可以直接放在桌子上用，也可以挂起来当做吊扇用，也可以装在三脚架使使用哦。所以这就是为什么它叫 multi fan 的这一个原因吧。挂起来呢，就是大概这样子的情况哦。好，这一个风扇前面呢，就可以这样子做一个旋转，就可以把这个盖子给拆开了哟、哦。所以就可以。 变得去做一个清洗的这一个工作。好，基本上这一个箱，这一个风扇就是这样哦。对，所以这里就可以做这个角度的调整好。好，这边我们再看一下这一个箱子吧，这个箱子也非常美丽，可以看得到箱子是非常的厚实 风扇放在里面就可以做一个很好的保护，这样子的一个非常制作精美的一个袋子箱子。好，这个简单的开箱就做到这里哦。喜欢我的频道的话，记得订阅、留言、分享、点赞哦。这里是阿润才的生活频道，为您带来的录音用品开箱，拜拜。